点儿师领任各位同学晚安。今天由后学导读《开经记》，无上甚称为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，君不倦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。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阴浮影空去来，三毒水泡悉出没，正实相无能华，刹那灭却阿鼻业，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杀绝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性体中圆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悉剖析。谁无念？谁无生？若使无生无不生，唤起机关木人问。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事大莫把捉。即灭性中随隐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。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圣。有人不肯认群真，直解根眼佛所应。斋月行之我不能，摩尼珠能不是？如来藏里亲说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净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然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然，水中说业真脸得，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吊骨神清风至高，貌遂骨刚能不顾。穷是直，可称平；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里合，道者心常无价真。无价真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逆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必应。上士一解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过一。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涂自皮。我闻下士饮甘露，蛟龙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棒取厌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将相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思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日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意风刀常谈谈，假劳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解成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龙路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兰若。层林幽邃常松下，悠有静坐也增加。去即安居时潇洒，觉寂了不施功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相不施生天福。犹如仰见色虚空，视力尽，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琢磨，如镜琉璃含宝叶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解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界诸心地印，误入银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
结虎袭，两孤金环名利利，不自标行须是耻。如来宝藏心中积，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今尽明，见无碍，阔来迎彻周沙界，万象生罗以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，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，去有着空并亦难，还如避逆而陀佛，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诚巧为，觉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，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识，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顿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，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却天魔胆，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银溪洒甘露，龙象处他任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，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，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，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业一叶色，诸佛法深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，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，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集结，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，不可毁，不可占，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，密集之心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止莫得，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拥塞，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罗利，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，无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，见法传，立宗旨，明明活是潮汐事，第一迦摄所传灯，28代西天记，法东柳，入池图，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一天下稳，后能得道何穷数，真不利，忘本空，有无俱全不空空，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，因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有汝尽上恒，恒过尽除光始现，经法双妄性即真，皆末法24，众生胡果难调制，去胜远兮邪见身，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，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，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住，静静林间独自游，所受非情皆远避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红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，圆顿教没人请，有疑不解直须争，不是三争成人我，究竟恐落断肠坑，非不非，是不是？他知好理失千里，智者龙里顿成佛，非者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居学问，亦曾讨书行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苦轲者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顿觉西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，种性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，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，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解，直指惟越汪师公，根净法中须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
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为了应虚还数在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亦依往争得挫。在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敛终不坏。永失犯众物无生，早时成佛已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缩，身皆懵懂顽皮杂。只知犯众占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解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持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浑骨脆身未足酬，一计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窝，一切圣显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弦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降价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大象不有鱼兔精，大物不拘以小节。莫将管线棒苍苍，为了无金为金觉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山圣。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眼挂圣号，等待时至人心。云雷震开雾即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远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腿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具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顶礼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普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。得起照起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尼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成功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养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蓝眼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
得超生，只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由此劫内行路径，练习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远太保，阿弥陀佛。十叩首，一叩、再叩、三叩、四叩、五叩、六叩、七叩、八叩、九叩、十叩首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氏吴丽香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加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公转成公转成苏月姐、回苏月向与天阿姨，苏月阿姨可以把你的麦克风关上吗？可以。好，感恩。回向回向于回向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与十方回向于十方无恳叩请形大德，辞。恳叩请辞。乐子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至导，正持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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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点恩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全贤。